下来就是坏消息了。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你这哪来的蠢？晚上，他打电话给我，他喝了很多很多的酒，我过去的时候我们就吵起来了，然后我就走了。他一定是喝了很多酒，然后去酒后驾驶了，不是我，不是我。把你这撒谎！